Hello， 大家好呀，我是盘盘。今天来说说大家最熟悉的台湾模特林志玲姐姐吧。她可以说是将台湾模特带到大家面前的领军人物，以她的美丽与优雅，一出道就被誉为完美女神，还成为了小 S 在节目中的死对头。不过这么完美的她身上也总贴满了一些花瓶、做作、虚假等标签，甚至她的婚姻生活也一直存在诸多争议。那我们就一起来了解一下这位台湾第一名模的前世今生。1974年，林志玲出生在一个富裕的家庭，父母结婚后不久就先后生下哥哥和她，让妈妈成了全职主妇。小时候的她就是由妈妈和外婆一起抚养长大的，外婆年轻时也是大家闺秀，所以林志玲从小就接受的教育是要温良待人、谦逊做事。虽然父亲是个商人，但也很有艺术气息，在她的影响下，林志玲也很喜欢美术等艺术学科。小学时她还被选进了一个只招30个人的舞蹈实验班，要求学习和舞蹈成绩都特别优秀。在良好的家教和严格的学校管理下，林志玲从来没有过任何叛逆期，一直都是个安静内向、学习成绩优秀的乖乖女。初中毕业后，家人为了让她更独立，就安排她独自去加拿大读高中。就在这个暑假，逛书店的林志玲被一家模特公司的星探相中，被邀请拍广告。虽然当时即将出国，但林志玲还是抱着试试看的态度接下了这份工作。结果第一支广告就赚到6万台币的收入。不过家里毕竟很富裕，所以当时她也没把当模特当成什么终身职业。暑假结束后，林志玲就前往加拿大开始了留学生活。她甚至因为不适应国外的自由管理，连续换了3所高中，最后才进入一所管理严格的女子私立高中。大学则考进了世界顶尖的多伦多大学，主修西方美术史。不过父亲觉得这个专业以后可能不太好就业，于是林志玲就选择了双主修经济学，以双学位的身份毕业。毕业后她觉得已经离家7年了，想先回去陪陪父母，然后再考虑深造。就这样，1997年，林志玲回到台湾打算找一份本专业的美术馆或者是博物馆的工作。那按理说，那个年代她这个学历已经很高了，结果那个时候的台湾美术馆就已经只招研究生了。那找工作不如意的林志玲就打算申请研究所。这个时候家里也给她介绍了一份在基金会做行政助理的工作，而且上学的时候，之前的模特公司就一直联系林志玲。林志玲觉得也可以先做一些模特的兼职，慢慢的模特这个工作也步入了正轨。1998年，她还出演了张国荣的 MV。但是模特这个行业就是有个性和特点的，长相出挑会更容易被看到。林志玲虽然很美，但是却被业内说没有鲜明的特色，所以做了3年的模特，林志玲也一直都是边边角角的角色。当时的林志玲已经26岁了，她就觉得模特这个行业一直做下去，可能对她来说也没有什么前途，所以她就开始探索自己更多的可能性。所以2000年，林志玲在朋友的推荐下就前往日本留学了一段时间。回来后，她就在大名之内的华冈艺校兼任了表演艺术老师。林志玲打小就有一个当老师的梦想，所以这份工作他也做得很开心，学生们也都很喜欢他。当老师也只是一个兼职，林志玲还没有放弃模特这份工作。他先是签约了有很多名模所在的凯沃，而不久香港的一家大型美容瘦身集团就看中了林志玲，并且邀请他拍瘦身广告。但是他们看中林志玲的点并不是因为他身材好，而是因为他平凡。对，你没听错，是平凡。这个美容集团确实有名，但林志玲也确实不平凡。所以这一系列的广告播出之后，林志玲的好身材和颜值就在港台引起了很大的讨论度。而2003年，林志玲参演的一支 MV 同样让很多观众眼前一亮。没错，《庾澄庆》这首经典的《春泥》MV 女主就是林志玲。这首歌的 MV 当时一直都敲不定女主，而林志玲在试镜时青涩的眼神和高挑的身材一下就击中了导演和庾澄庆的心。《春泥》的大爆也让林志玲受到了更多的关注。而刚好这个时候，台湾开始流行一些时尚精品节目，林志玲也被制作人相中，开始主持一些类似的节目。林志玲的曝光度越来越高，隔年更是在天时地利人和的作用下直接爆火。当时凯沃刚好有意把旗下模特推到娱乐圈的用意，就让林志玲和其他模特出了一本写真，上了很多节目宣传。不久后，台湾媒体就曝光了一份女星陪伴价目表，林志玲以350万身居榜首，超过了当时的台湾第一美女萧蔷，这让一向不太出名的她顿时成为了关注焦点。越来越多广告商找上门，就连金曲奖都邀请她来主持。林志玲高挑的身材、甜美的外表，再加上那略带撒娇的娃娃音，都令她获得了极高的关注度，甚至有广告还把她的说话方式变成了当年的流行语。不过也有人对她的声音接受不了，综艺大哥徐乃麟直接说看到林志玲就想吐。不过另一位大哥张飞则力挺林志玲，让徐乃麟道歉，可见当时她有多大的话题度。林志玲迅速蹿红，还被台媒评为可以取代萧蔷，成为新一代台湾第一美女。广告无处不在，邮局还专门为她发行了邮票，就连明星云集的金马奖那一年都是由她来主持。她一夜之间穿着8套礼服成了晚会的焦点。那年的影帝之争是梁朝伟和刘德华，林志玲还为他们加油打气，还给予了祝福的拥抱，成为了当晚最精彩的一幕。尽管外界对她主持的专业性提出了质疑，
认为他只是靠卖弄色相上位，但林志玲似乎从未生气，他总能以高情商化解这些质疑。我觉得花瓶没有什么不好，大家第一感受到的我的就是那种美丽的感觉。不管如何，那一年的林志玲无疑是真实意义上的爆火模特。从业七年之后，30岁突然爆红，引发了台湾的名模热。当时只要是有点名气的模特都会被营销成他的接班人。不过作为台湾第一名模，林志玲也经常被传与富商有关系、被包养之类的绯闻，但更有话题性的还要数他与当时同公司的模特言承旭的绯闻。2004年甚至还有媒体爆出了两人亲密照片，不过被问到时，林志玲总是害羞一笑，而言承旭也没有正面承认。那时候林志玲和言承旭这对顶流美男美女的组合着实让人眼前一亮，很有镜头玉女的感觉。林志玲的完美形象也让她从台湾火到了内地。就在她事业腾飞之际，2005年她在大连拍广告时不慎从马背上摔落，导致六根肋骨骨折。当天媒体除了关注林志玲的伤势，还在医院门口拼了命的想拍到另一个人言承旭。原来本来还在韩国工作的她，为了避开媒体特意赶到大连，来到林志玲身边。但面对受伤的林志玲，言承旭却说不出什么关心的话，只是责怪她为什么不好好照顾自己。此时的林志玲其实更渴望得到爱与关心，而言承旭由于工作原因也无法一直陪伴在她身边，再加上两人家境悬殊，林志玲妈妈也不太喜欢她。不久后他们就传出了分手的消息，言承旭解释说分手的原因是对方太好了，只怪自己不够成熟。而向来从容的林志玲在看到他的采访后也忍不住掉泪。听说言承旭还想给林志玲写一封真诚的道歉信，不过最终还是没有寄出去，他觉得自己没资格那么做，只会让林志玲再次不开心。所以即使林志玲后来知道这封信的存在也已经太晚了，他们最终还是没能复合。3个月后林志玲就全面宣布复工，不过媒体关注的不是她的坚强敬业，而是她的胸有没有被马踩扁。之后她依然经常出现在各种晚会中担任重要角色，甚至还有节目入围了金钟奖。不过报道她的新闻还是老围绕着她的身材和相貌，林志玲觉得自己的事业有些进入瓶颈期。这时之前在金马奖结识的吴宇森导演给她的事业带来了新转机。没错，2008年林志玲主演了自己的首部电影《赤壁》，饰演的就是周瑜的妻子小乔。这部戏可谓大牌云集，有梁朝伟、金城武等大咖加盟，电影里萌萌站起来的那个镜头更成了这部电影最出彩的一幕。虽然这部戏话题度很高，但口碑并不好还，被评为当年的烂片之王。一些编剧爆料说，之所以这么烂就是为了捧林志玲，尽管演技没获认可，但他也凭借这部戏正式进军影坛。2009年他又主演了《刺伶》，和周杰伦这张王牌配合，这部片子实在有些糟糕，连央视都忍不住吐槽了。不过林志玲在这部电影中洗澡时拉开帘子的那个镜头确实很漂亮，周杰伦作曲林志玲作词并演唱的主题曲《带我飞》也不错。除此之外，这部戏就真的挑不出更多亮点了。虽然林志玲一直在努力突破自我，甚至还学习了河北话饰演农村妇女，但还是有些违和。2010年林志玲开始进军日本市场，与木村拓哉合作出演了日剧《月之恋人》，她苦练日语，所有台词都没配音，拍摄也相当出色。不过这部剧剧情一般，收视也不太理想，甚至打破了木村拓哉的收视最低纪录。不过得益于之前《赤壁》在日本的人气，林志玲后来还在那里出演了舞台剧版的同名作品。回国后她还登上了央视春晚，再次和周杰伦合作。之后她也一直在努力尝试演戏，与一些影帝如廖凡、黄渤等合作，但多数作品都被评为烂片。比如2013年和刘德华合作的《富春山居图》就被说是一坨五彩斑斓的屎一样。就在他陆续出演一些不太成功的作品时，为了提升自己，林志玲还曾经去拜师当时还没有出名的张颂文。不过后续他的电影作品依然未有太大突破，唯一引起讨论的大概就是2015年和范伟有些激情戏的那部片子了。对于林志玲的营销，除了她的外表，就是一直强调她的涵养。大家都说她连骂人的话都不会说，再加上那娃音，所以给人感觉很假很做作。有一次晚会上，他给歌手那英敬酒后，竟然自己不喝，把那英整急了。其实是因为林志玲对酒精过敏，所以不喝，但那英当时也没放过他，让他满脸通红的走下了舞台。除了那英，还有一个经常公开表达厌恶他的人就是小 S。 不过两人的关系其实还不错，毕竟小 S 的两个女儿都长得很像林志玲。林志玲也从未计较小 S 的调侃，反而还和他一起合作过蔡康永导演的电影《痴痴的爱》。不过这又是一部烂片，林志玲的这种温柔并非是伪装出来的，而是一种非常强大的力量，和她合作过的人都会感叹她的涵养。说到林志玲参与的综艺，确实都能充分展现出她的力量。比如2015年她出演的《花样姐姐》在旅途中，她永远是大家温柔坚强的后盾。林志玲的情绪真的非常稳定，稳定到什么程度呢？有一次节目组临时把陈冠希的老婆换成了她，为了推卸责任还告诉陈冠希是林志玲不愿意让自己老婆来，结果陈冠希就在网上大骂林志玲，还骂得很难听。但林志玲的回应却是她毫无受影响，过得很好。除了她本人素来的好口碑，林志玲还非常热心公益事业，
她不仅捐钱，还亲自成立了基金会，跟孩子们一起生活在偏远山区，对什么事情都亲力亲为。尽管如此，完美外界还是给她贴上了大龄剩女的标签。网上随便一搜，都是为什么没人敢娶林志玲之类的问题，就连访谈节目也会让她现场寻找合适的对象。其实林志玲一直都很渴望爱情，这些年也与一些精英富商传过绯闻，不过最受关注的还是她和言承旭的故事。两人分手后，林志玲还去看过言承旭的演唱会，她还专门感谢了他。2011年还曾有两人要复合的消息，不过后来也没有结果。直到2017年，媒体拍到林志玲和言承旭在马来西亚同游的画面，这段彼此纠缠了15年的恋情终于迎来了世纪大复合。当时网上掀起了一片祝福，不过不到一年后，林志玲就透露自己已经单身一阵子了。这段反反复复的感情最终还是以遗憾告终。2016年的时候，还有一个算命先生预言林志玲将在3年内结婚，时他还非常悲观地说，如果3年内不结婚，可能以后也不会结婚了。想到3年后的2019年，林志玲居然真的宣布结婚了。她的丈夫叫黑泽良平，是日本演员，还是长泽雅美的前男友。两人7年前在合作日本舞台剧时就认识，2018年重新联系后就决定要结婚，而且是林志玲主动向黑泽良平求的婚。不过她的婚事收到的并不全是祝福，因为有很多人接受不了她嫁给一个日本人，网上纷纷称她为黑泽志玲，并对此不屑一顾。有人说她被家暴，有人说她的相貌也变了，那林志玲一直表示自己过得很幸福。2022年，48岁的林志玲终于生下了一个儿子。有了孩子后，她基本把重心都放在了家庭。离开了镁光灯，她也不需要再靠美貌博关注，如今的生活状态都是休闲。2023年的采访中，她表示自己可能不会再回到演艺圈了。希望大家永远记住那个年轻美丽的林志玲。不过她会为了慈善和需要她的一些活动露面。回顾一下，在娱乐圈中，林玲似乎并没有太多的代表作品。她自己也说，她最好的角色就是林志玲姐姐。但这样一个完美女神的形象又何尝容易呢？一个从出道就被无时无刻的观察和评判的女性，被年龄、身材、容貌、绯闻各种各样的事束缚。然而林志玲的温柔并非柔弱无助，她用春风化雨般的力量面对一切恶意和流言，她的美丽与善良本就是无可指摘的。所以真心希望这位志玲姐姐可以永远幸福快乐。好了，今天的视频就到此结束了，喜欢我的视频请点赞关注我吧，我们下期。